接下来是弦乐团的演出。今天弦乐团总共要为我们表演四首曲目。第一首是由俄国著名作曲家普罗高菲夫所作的芭蕾舞剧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。第二首为大家带来的曲目是《Despacito》，这是一首轰动全世界的西班牙单曲，目前 MV 已经突破了61亿点阅，成为 YouTube 观看次数最高的影片。第三、第四首都是由美国歌手所唱的名曲，你知道是谁吗？谁呀？他被誉为流行乐之王。哦，我知道，是 Michael Jackson。没错，今天就是要演出 Michael Jackson 的名曲《Billie Jean》（比利珍）和《Smooth Criminal》（狡猾犯罪）所改编的弦乐团版本。看来这次弦乐团的演出将会非常精彩。对啊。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他们的演出。